拌面的做法。准备食材：热干面、香菜、黄瓜、醋、香油、盐。一、将香菜、黄瓜洗净切好。热干面下锅煮软，作为备用。二、煮好的热干面立即捞出，用凉水冷却，往上面淋上适量香油。三、放入香菜、黄瓜或其他自己喜欢的配菜。四、搅拌均匀后，一份爽口美味的凉拌面即可制作完成。